哎，大爷，哇，你这个鱼大哟！这鱼不大，不大呀，还不大。这才20几斤。就在这个下面钓的呀？哎，来，就那钓的呀。耶，厉害哦，厉害厉害！你用手竿钓的还是海竿钓的？用海竿啊。海竿钓的。手竿这2天钓不起来鱼啊，它二一个是钓你就钓着它也爆竿。要爆竿了？你钓过吗？哎呀，我爆2根竿子了。哦，2根啊。你住哪里啊？哎，不是，我就在上面那新农村那儿。哎，那这么近？来，你从那上面来，必须从我们家门口走。哦，这样，哎，那可以啊。你看这样，我们就是过来专门也是钓大鱼的，过来差不多6、700公里。你看哪里的呀？我们重庆的呀。重庆的。哎，你看这样，把你这个大鱼借给我行不行？借给你。我不是很借给我吗？我们在你们家里面去，一起打个伙食，做着吃。我们在这边也不好找吃的，然后我钓的大鱼来还给你嘛。还不还还无所谓呀，我们做的不好，只要你吃得来，走，我们一路上去。哎，这么大一条鱼还没有吃的，你们重庆人会做鱼啊？对啊，对啊，我们来做啊，到时候我们来做，你会做吧？哎，我们专门有人做啊，做的吃，你不管，你玩就行了。然后我们再做点配菜，一起晚上打个火嘛。你看这边怎么样嘛？到时候我钓的大鱼还给你。哎，还不还这些人会做，走上去。真的可以啊？真的，你就上去搞。哎呀，那可以，你这个意思，来我帮你弄，来，我帮你，来我们2个一起抬。哎，我自己抬，我给我搞得到。来里边来帮他弄，快点，鱼不大嘛，20几斤。哎，这不好意思啊，这我那这样你跟他去做。好的。做到晚上我去钓鱼，好，我去钓大的还给你吧。你还不还无所谓，我没事，你相信我嘛。在外面靠朋友嘛，是吧？这么远来，林东夏晚上做好一点啊。好的，好。我晚上吃火锅鱼啊。你们用什么竿钓？我用手竿钓。哎呀，手竿不行啊，手竿不行，手竿不行啊。手竿你想都不要想，这里面鱼大的很呢，你特别在下面，一共是，我在这边抱了2、3根竿子了。这边哈，2、3根。那行，你看这样，没事，你看我钓啊，让里边晚上弄好一点啊。晚上就靠你了啊！那你不带他去嘛？在你家中哈。你到时候手竿都注意钓啊！没事，相信我嘛。谢谢，你看，真的这个就是我盖上你了啊！用不完的饵料你送给我一点。那没问题。哎，小问题。爱玩这个东西。好，可以。你看啊，这个就是我们农村好朴实，真的。吃的已经搞定了，走吧，我们去开始钓了，走。钓位已经选好了，就在这个位置，那边有个小回弯，这边有个小回弯，巴适的很啊，鱼的必经之道啊。拿过去，还是我们的狂8连用啊，今年做了一个小小的升级啊。这个水比我今天开个1比0.75的水比差不多啊。刚刚这个漂一漂就行了啊，平常就是比如说我们5杯饵料3杯半的水就行了啊。起水个3到5分钟啊，然后轻轻这一打就散了，看到没有？哎呀，要的就是这种感觉。开竿我们先用7.5米的决斗，然后主线用了8.0。这个天呢稍微有点冷啊，虽然这个鱼大，先用5.0啊。线大了的话它不容易给口，先用5.0试一下吧。如果吃不住再换大线，如果是5.0再大，我们再换小一点啊。今天湖漂选择一只5克的漂啊，挑了个7、8目，因为这个天呢湖漂也不要用的太大了，饵料就你这么大，前期慢慢的抽就行了啊。钩具用个3指，走你，慢慢的抽，慢钓慢抽啊，这个季节鱼来的不会那么快。先来一个9981竿啊，钓了2节身啊。在这种环境下啊，就算钓不到鱼，我做1天我也舒服。来，让我人！哇，你快，好，手机快点！我的快，我的快，这个大，快点拿你的手机！稳当，这个大，快，哇，一点就来了，稳住！我的乖啊！行，我这个大，来，哇，哗，搭桥了，哇，搭桥，
翘了，完了，最上那个给我拖了，好危险啊！我的乖乖！哇！5.0的之前幸好没有换4.0的，太刺激了！好吓人啊！最上那个给拖钩了哈！哇塞，好刺激啊！准备去草，快点！草头啊！来死来死！来，这个也有点硬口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这种口来得及吃了，瓢一直有点小阴，看到没有？就是给不进去，看，这种就是线大了的原因，知道吧？因为这个天冷了。来，吃不进去啊！我感觉是线大了，因为这个季节天还有点冷，你看到没有？我们穿个外套，我准备把线换小一点。现在我们直接换成我们的这个4.0的5节啊，3圈，好，就这样直接给它拉紧。饵料就力这么大，连钓带手啊！因为这个还没有到夏天，这个春天钓鱼就是慢慢的手，慢慢的捉摸，慢慢的钓，走你！别直接来一个大一点，很大。来了，小宝贝，来，拿住我，拿住我！我说他跑不掉吧？我死！我的乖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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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大力，大哥！我的乖乖！我的乖乖！我走不动了！我，快下来！哎，对，快上！啊！哎，溜到我们鱼那里去了。任务完成了，兄弟们，又是个大花花。我说嘛，换一个直线，它有点出不出来口，直接换成4.0的直线就来了。小鹰口一目。我说这个季节的鱼，它的吃饵的习惯不是很大，要温柔得多。我的乖乖！4.0的直线，兄弟们，起来了，花花，微一点，慢一点。来死！我这个大，哇，这么大！我的乖乖！哇！难怪这么大的力气啊！正口！哇，你乖乖！来拴上！来！太刺激了！开不开心？开心啊！我说吧，我说要来了冻鱼了吧？哎呀！来，好，先拴上。我再来一个，我再来，来吧。别烦了。你提点气要提高点儿，这里30斤左右。好。
拴紧哈。好，进去。哦吼吼！好，收竿。现在差不多4点多钟啊，主要是晚上还要搞伙食啊，走吧。任务完成。大爷，哇，这搞这大鱼啊！喂，你看到没有？哎，我说的可以啊。这个鱼可不小了。手竿钓到，手竿钓到啊！手竿钓到。那来怪的手竿。你说这个鱼多重？咱几个人呢？你这玩意儿，你啥手竿来哎，你说有多重？30多斤。 ？30多斤哈。嗯，你感觉30多斤有？可以吧？还你这个鱼可以哈。可以。哎，你还真还呐？哎，还你，我又没用，来，放在这里。哎呀，这不好意思啊，你。哎呀，哎，这个就放不下。这个鱼是不小。可以哈。哎呀，这个鱼后面慢慢弄着吃，我们再打平火，知道吧哈？行了，行，洗手吃饭。哦，好，快！哎呀，打平火，今天看啊，吃的什么晚餐啊？好，开饭了啊！哇塞，这是真正的重庆味儿了。哎，排骨啊，这个是哈。哎呀，你搞得太客气了。哎呀，我有个礼物要送给你，我们都是钓友。你好热情嘛，说实心话，真的特别热情啊。就是我们这边，我也是农村出来的，我们农村人就非常朴实，是不是哈？这个我不知道，我也听他们讲，你家里面有个老年人，这个给老年人留红包。好，吃你饭吧。啊，拿着，真的拿着，你不要说，你不管怎么样，我你这我这个是跟老年人的，跟老拿着，哎，这个刚刚这个村长也是说了，他也是说了，是你们老年人的，知道吧？他给我介绍的，这个给老年人，我给你的是这个，大家都是钓友，哎。这老板这最大饵料，这个是钓鲢用的饵料，你不是钓鲢用吗？就是手竿你拿不起来，以后拿这个竿就能拉起来了。断了你找我，我给你免费配。啊，竿断了我给你免费配，这个是我用过的竿啊，50、60斤的，40、50斤的都没问题。我现在这边看见挂了钩子就这样的在一起。哎，对，这个竿不怕了，这个竿就不会爆竿了，放心了啊。哎，这个竿可以。好，还有，认识就是缘分。以后要钓饵料。你用的饵料我给你包了，你要什么饵料跟我说，好，我给你发。好，来，感谢啊！今天麻烦你了，感谢，把你的鱼来吃了啊！这吃了鱼了还还我这不是？谢谢，哎，好。